大家好，我是分贝家族的指挥担当张元。大家好，我是分贝家族的小厨师赵让。大家好，我是分贝家族的气氛组长斯外哥。大家好，我是分贝家族的道具组长于更一。新年来临之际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富甲一方，前程似锦，笑口灿烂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好运满满，万事顺意。新年祝福提前送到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工作顺心如意，好事连连，脱贫脱烦不脱胖。辞旧迎新之时，小鱼在这里祝大家天天开心，月月幸福，年年好运，一切顺利。我们在分贝在筑巢第一季已经播出过半啦，希望在新的一年里和大家继续 happy，做美食，玩游戏，一起把好听的音乐唱给大家听，在与大自然结合的舞台上尽情的唱歌跳舞，一起努力赢分贝，兑换豪华舞台，希望能给大家带来更多快乐。